看电流，漏电8.8，但是他说是进水216，再看一下260，怎么一会儿电流大呢？我先看一下，他说是进水的，CPU 已经被动过了。哎，确实是进水了哦，进水敲 CPU。再加上目前的这个电流，哪里有错误吗？我感觉哪里有错的，因为现在的这个正常的像这种机器进水了，它是不需要撬 CPU 的，但是它 CPU 确确实实又被撬过了，然后现在的电流又是运行内存的电流，所以这个有点尴尬啊。好，这边好像是下拉掉了。如果是下拉掉的话，刚才那个应该补上下拉就好了。来，仔细再看一下啊，无损的。来，Mate 50 Pro 的点位数打开，现在我们能看得出来，这个确实是下拉呀。操，有没有可能是上个老六撬 CPU 的时候把这个下拉给人家搞掉了哦？这个下拉是不是运行内存的下拉？因为刚才是运行内存的电流嘛，多少 K 跟小米11，那小米11边上也有一颗，它是多少 K 的？那它基本上也是多少 K 的？因为用的都是高通骁龙888的 CPU 0.1K，来拆一个电阻给我。OK， 这个是好的主板，我们不可能拆它的吧？然后补这个下拉电阻，这个机器资料保存了没有？好，下拉搞上去了啊，下拉搞完了，那么现在把 CPU 装上，能不能开机？来看电流，开了，这个死鬼真的就是下拉搞掉了哦！来，信不信？不信，我们现在把下拉拿掉看一下，开了哦！我的乖，刚才我要是开始仔细检查的话 ，CPU 就不需要重装了。有谁记得一开始的电流没有？净水机的时候 CPU 还把下拉给搞掉了，真是下拉哦！这就下拉哦，下拉拿掉之后不开哦，再看一下。好，下拉拿掉不开。来看电流。哎呦，废了！啊，温度太高了啊！开了，温度太高了。CPU 会撬，结果下拉电阻掉了不会看。